车畅游加州海岸线，欢迎收看 L.A. 一把抓。This is so L.A.。我们今天呢又要带您去这个好玩的了。其实呢，平常呢在洛杉矶呢开车真的要开的很多，不管你到哪里去，你都要开车。有没有想过呢？其实呢有个更轻松的方式呢，可以让你这个出去游玩呢。那么今天呢，我们就要带您尝试这个搭火车了。从这个我们可以看到呢，我背后呢就是洛杉矶的中央车站 Union Station。我们今天呢就是要搭这个 Amtrak 呢去往南走到圣地亚哥去玩。那这一路上呢，听说风景呢非常的优美，所以我们今天呢带您去看，跟我走。位于洛杉矶市中心的 Union Station 兴建于1939年，美国铁路黄金时期后期，建筑外形是西班牙传教士建筑。这个大型火车站是早期洛杉矶居民重要的交通枢纽，这里最早原本是华人聚集的地方，但因为要兴建这座车站，中国城也就移到了离车站不远处，也就是现在洛杉矶中国城的所在地。现在 Union Station 透过 MetroLink、 Metro 和 Amtrak 跟其他大大小小的地区衔接着，对洛杉矶的居民来说还是个非常重要的车站。一进到这个 Union Station 洛杉矶中央车站呢，你不禁有一种惊艳的感觉，就没想到呢在洛杉矶的市中心呢有一个这么具有这个古色古香的建筑物呢。事实上呢，这个 Union Station 呢大概是在70年前建造的，所以非常具有历史性的意义哦。所以呢，大家如果呢要来这边搭乘这个火车啦，或是一些大众这个运输工具的话呢，一定要放慢脚步，好好的欣赏这个非常具有古色古香意味的 Union Station。当光线透过大窗户进入这栋已经有70年历史的建筑，搭配上木质的座椅和偌大的吊灯，整个大厅显得非常温暖舒适。悬挂在挑高大厅的这些吊灯重达5000磅，也都有了70年的历史。好玩的是，我们那天发现居然有小鸟在这个70岁的古董吊灯上筑巢为家，真是有意思。走在偌大的火车站大厅，火车的声响和吵杂的月台都被隔绝在外，若不是看到了低矮的通道上穿梭着人群，实在难以想象这是个火车站。也因为 Union Station 从里到外都充满了强烈的视觉张力，不但是很多摄影玩家取材的好地方，同时也是许多好莱坞电视以及电影取景拍摄的地点。许多大家熟知的电影，像是二次大战电影 Pearl Harbor、 动作片 Italian Job以及电视影集 24 都曾经在 Union Station 取景拍摄。坐在车站大厅的木质皮沙发上，看着来往人群，有些人神色匆忙赶火车，有些人懒散闲逛，还有人抵挡不住睡意打起盹来了。在等待搭乘火车的空档，还可以如此观察人生百态，实在有意思。车站的人还告诉我，一进门左手边的这个大厅原本是 Amtrak 售票窗口，但是现在这个充满复古风情的大厅可以出租给大众开宴会或者是舞会。据说著名的华裔记者 Lisa Lin 几年前结婚时就是在这边请婚宴的。好了，我准备呢要来领我的这个 Amtrak 火车票了。那么呢，其实呢有几种方法，你可以这个订票，你可以上网订票，你也可以打电话订票。那订了票之后呢，你就可以来这边这个领票了。所以呢，我现在要去领我的火车票喽。领好了火车票，看看时间也差不多了，通过矮矮的通道往月台方向前进。说实在的，在这个凡事讲求速度的现代生活，能够轻松悠闲地搭火车，心里不自觉就开心了起来。今天要搭的是这个 Amtrak 的 Surfliner， 有2层高。现在呢在这个月台上面了，这个火车呢大概还有
五分钟就要开了，所以呢，我们要赶快上火车了。那么呢，大家稍微休息一下，广告过后呢，还有更多精彩的 So LA， 千万不要错过了，我们马上回来。广告过后，我们就要搭乘 Amtrak 上路喽，往圣地亚哥前进。大家好，欢迎回到 So LA， LA 一把抓。我们现在呢正在这个 Amtrak 的这个火车上啊、哦。那么我们现在呢目前是往这个圣地亚哥往南的方向前进。那么大家可以看到呢，我现在坐的这个位置呢是这个 Amtrak 啊 Surliner 的这个商务舱等级的这个座位啊、哦，可以看得出来呢，座位是非常的宽敞、舒适，也非常的干净啊、哦。那么在这个商务舱呢，他们也有这个。像这些点心的这个准备啊，所以呢，如果旅客口渴啦，或者是想吃点什么点心的话呢，都可以使用。美国铁路系统 Amtrak 每天行经全美500多个城市，有些甚至远达加拿大。而从洛杉矶 Amtrak 火车可以带您北上到旧金山、西雅图，往南到大峡谷，或是东行旅游到芝加哥和纽约，让您随心所欲畅游美国。在凡事讲求速度的现代社会，很多人会选择开车或者搭乘飞机作为旅游方式，然而还是有许多人偏好火车这种传统又稳当的交通方式。尤其是在做长途旅行时，火车虽然比不上飞机的速度，但若比较起舒适度，火车车厢的舒适、宽敞和平稳绝对是最吸引人的地方。今天我们就要搭乘南加 Amtrak 国铁中的 Pacific Surfliner 到圣地亚哥。 Surfliner 是一条来往南加州之间的火车，从 Santa Barbara 洛杉矶橙线到圣地亚哥之间。 Surfliner 的主要中心车站在洛杉矶的 Union Station， 每天一共有12班车次往南至圣地亚哥，4班的车次往北至 Santa Barbara。 所有的 Pacific Surfliner 都是双层的车厢，可以预先定位的商务车厢非常受到欢迎，因为商务旅客不但能享受更大的车厢空间，还有免费的零食、饮料、报纸等服务。另外，车厢上还提供电脑电源插头，可以供旅客使用笔记型电脑等电子产品。另外呢，坐火车一个最大的好处呢，就是除了可以免受这个塞车之苦之外呢，这个你好像多出来2-3个小时时间呢，你可以做呢你想要做其他事项，比如说你如果还有一些公务还没做完呢，你可以上网啦，或者是呢你可以听听音乐啦，或者是呢你真的累了可以稍好的休息一下，在这个旅程呢，在你到达这个终点之前呢，你可以好好的就利用这2-3个小时的时间。好了，我们刚刚呢才离开了这个在 Anaheim 的 Angel Stadium 啊。那我们刚刚离开这个棒球场呢，其实它就在这个 Amtrak 的这个车站呢，就在这个棒球场的隔壁。所以呢，如果呢有时候你想要去看球赛，然后呢你也知道，只要一有球赛啊，这个停车就是一个大问题。其实呢，你也可以搭这个火车啊，你只要呢下了这个火车站，走一下下，走一会儿，一下就到了。其实呢，非常的方便。我们今天也很开心可以和 Amtrak 的 Trainmaster， 也就是所谓的车务段长聊聊。Welcome aboard. You know, this is our Amtrak Pacific business class car. And in business class, the seating is all reserved. So you reserve a seat. The rest of the train is all unreserved. With business class, it's all reserved seats. The seats are a little bigger. You have an attendant in the car. They're going to serve you some food, get a little snack pack, some wine with your experience. So it's all private up here. Little, you know, first class experience. Well, of course, you get some of America's most beautiful scenery. Mm. We go right down the California coast. In fact, this time of the year, you might get lucky and see a whale. Mm-hmm. You certainly will see some porpoise outside. Mm-hmm. You know, it's just a beautiful California countryside. Mm-hmm. The flowers are out this time of year in the springtime. Right. And we make different stops. You could just go up to San Juan Capistrano if you want to go visit the mission or see the swallows, get a bite to eat. A great percentage of our clientele are business travelers that go back and forth to work, finding that they're able to work on the train instead of being stuck on the freeway.
And with the gas prices being like